冰宝贝快乐启蒙。推土机在推着小球玩，小球撞上了白菜，白菜翻滚着跑远啦。推土机去追小球啦，小球找不到了，冰棍挡住了去路，怎么办？冰棍，我来敲一敲。绿色的冰棍被敲碎了，紫色的冰棍也被敲碎了，橘色和黄色的冰棍也都敲碎了。推土机继续出发，去找他的小球啦。前面又是什么挡住了去路？哦，原来是沙堡。沙堡是用沙子和水建立的城堡。这么漂亮的沙堡，我很喜欢啊！还要不要继续往前走呢？当然啦，沙堡打碎了，我们再建一个更好的。我们来一起建沙堡。挖掘机将压路机的大滚筒改装到了机械臂上，又大又重的滚筒，果然很厉害呀！我也会拆沙堡。推土机也开始拆起了沙堡。推土机的推铲也是力大无穷呢。那我们来比一比。比就比，看谁动作快。推土机和挖掘机都很厉害啊！这局就算平局，一会儿我们再比堆沙堡。好啊，堆沙堡我最喜欢了。冰冰宝贝快乐启蒙。两辆混凝土搅拌车行驶在路上，他们来到了施工现场。这里有一个四面环水的小岛，小岛上需要建造一座房子，房子的地基需要灌注混凝土。小岛四面都是水，蓝色的搅拌车开不过去，它很着急。我来。这时候，后面的搅拌车泵车开了上来，它在寻找一个距离小岛比较近的地方。停好位置，放下支撑腿，打开机械臂。哇，泵车真是太棒了！开始给房子的地基灌注混凝土。地基里面已经布好了钢筋笼，需要把地基和钢筋笼都用混凝土灌满才可以。混凝土泵车的机械臂很长，可以完成普通搅拌车做不到的事情。这样的混凝土泵车你喜欢吗？还剩一点，马上就要灌注完成了。你知道房子建造完成是什么样子吗？接着往下看哦。灌注完成，泵车收起了机械臂。漂亮的房子建成了。